乡亲大家平安，今仔日是新历的4月27，旧历的4月初5，礼拜一。台北市林森北路的钱柜 KTV 昨晚道发生着严重的火灾，烧死5个人。本来昨是讲，是因为维修电梯的包商违法施工，甲消防设备的警报系统关掉。但是追查确认了后，发现这个导火点伫5楼的自装室，甲整修电梯的工程有一段距离。 所以应该是无上大关联。那呢，到底是遮甲消防警报系统甲关掉咧？包括钱柜乡里、副理甲工程的承办人，拢无交代清楚。火烧处过灯刚早起，火调科人员就到现场去采证。 一场火夺走5个人宝贵性命，也有人伫病院。本来初步调查讲是包商违法施工，关掉上设备警报系统，也无监视器画面会讲话。导火点是5楼的仓库，工人嘛是安尼讲的。我在工作的时候闻到异味啦，我就奇怪怎么会有异味呢？然后我就离开那个我们的工作区块，然后就出来外面了。关掉所谓的一些什么洒水、什么警报这些，不是，但我不清楚啊，因为那不是我们操作的区块啊。 既然导火点甲电梯维修的地点离这远无关联性，那呢，消防设备像讲消防栓，这个主管拢是拍开的状态，控制盘操作开关确实显示停。5楼无用室内消防栓，8楼同款嘛无用自动喷水系统，主开关末端的查验管压力是0。 火警受信总机音响关起来，嘛无联动放送设备。排烟受信的总机竟也是无定位室内排烟设备，各楼层的排烟门嘛拢无开，加上电梯的房啊拆掉，多层门拍开，才造成烟筒效应。前柜干部工作人员要施工单位总共17个人透明门口间，其中前柜姓陈的乡里、姓张的副理、电梯正式工程姓黄的承办人员，拢被依照过去地市公用危险罪上班，3个人拢以25万块交保。